想说，天哪，我怎么全身酸痛，而且是下半身哦，走路超酸的。我想说，我是不是确诊了？然后旁边我忘记是谁，他就说，你觉得是确诊吗？我说，啊，对，我忘记，而且是胯下这两颗。许君君演肉欲小三，车震四小时，胯下酸爆，大学惨遇恐怖情人砸玻璃罐。我陪你，不过命太久。我知啊，你有外笑啊。我们要轻轻松松，欢欢喜喜，快快乐乐的跳。我眼睛业障重啊！许君君在三立八点档一家团圆演出电影巨星 Monica， 也是李炳彦最肉欲的小三。十场戏啊，就有八场戏是激情戏。为了测试避震器给不给力，许君君当场震了四小时。因为我没有测试过。OK。可是我那一天真的发现，哇塞，真的好辛苦啊！导演就说：“你不要震这么大，我不知道震能不能播。”我们还要这边啊，后面的那个书画就看到我整个妆化，就说你怎么变成这样？我就说哦，我刚测试完。然后测试完的隔天，我就想说天哪，我怎么全身酸痛，而且是下半身哦，走路超酸的。我想说我是不是确诊了？然后旁边我忘记是谁，他就说你真的是确诊吗？我说啊，对，我忘记，而且是胯下这两颗。完全是标准的后遗症，要自爆了。Sorry， 圈圈，你是好阿伯，手洗好清洁，跟爸爸做伙出来啊。好了，我来失去我了。啊，不过爸爸不让出来，你爸爸听。哎呀，那怪你了。咱的这表一拄我要开始，我不会做你的教练的。好啊，什么拢卖讲。演这角色就是被大家讨论，你家人有说什么？我在跟我妈通电话嘛，然后我妈就说：“哎，你现在出门要小心一点，这样。”然后我就以为她跟我讲疫情，我就说：“啊，放心啦，我现在好像有抗体了。”然后我妈说：“不是啦，我是怕你被打。”小三的标准配备一定是肉奶嘛，就问厂商说有没有小三基本配备的服装。他们也问了我说什么是小三基本配备。不是人人都当过小三的好吗？最抗拒的手臂，因为我男性荷尔蒙很高，这是何以见得？很容易长肌肉。因为我的朋友他是开健身房，他是全国健美冠军。然后有一次我去运动的时候，他就摸一下，他就这样子摸我，你这是咳嗽之才哎！你给我想要创啥？我要让记者知影，我为着你，我安怎伤害我家己？接下来就是这个表现，感觉是有点变形。有一次我们在吵架，然后他就把那个桌上我的化妆保养的那个厚的玻璃瓶，他就往我这边砸，然后下一次就去打，那个罐子直接在我手上这样碎掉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刺到骨头了，然后就碰到这样，你知道他还讲了一句很难听的话，你在装嘛，你气死。那是几岁的时候？大学好的，有问题啊，你还有男性荷尔蒙。是不是我腿毛那么粗，随便一个有没有回旋踢就刺伤他？